夜大火熊熊燃烧，整间屋子都已经陷入火海，消防人员火速布下水线紧急灭火。台中市凌晨4点多，在南区大庆街有一间铁皮建造成的土地公庙突然发生火警意外，整间庙陷入燃烧，再加上庙内里头还堆放大量金纸，火势因此迅速蔓延，就连停放在庙前的机车也受到波及，当场还传出爆裂声响，直接把附近住户都给吓坏。很多爆炸声啊，然后我就打开我在阳台看到，然后就冒烟嘛，冒烟我就从房间再开门就照那个，看到下面整片都烧起来啊。所幸打火弟兄及时赶到，不到20分钟就将火势给控制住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根据了解，这间土地公庙在这边已经快20年，最近正准备找地方买地改建，没想到今天一把无名火不但烧毁土地公庙，还波及到户外的6台机车。经过这场火灾，庙方强调会加快速度，让土地公庙赶紧回归，继续服务在地信徒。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